大家好，欢迎参加 YCT 四级考试。大家好，欢迎参加 YCT 四级考试。大家好，欢迎参加 YCT 四级考试。YCT 四级听力考试分四部分，共四十题。请大家注意，听力考试现在开始。第一部分，一共十个题，每题听两次。例如，你现在会用筷子了吗？没问题，来这儿两个月后，我就学会了。你现在会用筷子了吗？没问题，来这儿两个月后，我就学会了。您好，这里不能照相。对不起，我没看到。对不起。您好，这里不能照相。对不起，我没看到。对不起。现在开始第一题。一，你快来看，花上有一只蝴蝶。看到了，这只蝴蝶真漂亮。一，你快来看，花上有一只蝴蝶。看到了，这只蝴蝶真漂亮。二，怎么样？胖了还是瘦了？哈哈，我又瘦了。二，怎么样？胖了还是瘦了？哈哈，我又瘦了。三，你对什么运动感兴趣？我喜欢和大家一起踢足球。三，你对什么运动感兴趣？我喜欢和大家一起踢足球。四，再让我玩十分钟。现在已经八点多了。四，再让我玩十分钟。现在已经八点多了。五，他怎么了？好像不太高兴。他昨天把爷爷送给他的手表丢了。五，他怎么了？好像不太高兴。他昨天把爷爷送给他的手表丢了。六，他在看电视吗？没有，他在看报纸呢。六，他在看电视吗？没有，他在看报纸呢。七，他最近经常去图书馆吗？是，他在准备下个月的考试。七，他最近经常去图书馆吗？是，他在准备下个月的考试。八，你好，这种桃多少钱一斤？五块钱一斤。八，你好，
这种桃多少钱一斤？五块钱一斤。九，听说你在学中国功夫。对，三个星期了。你看我练得怎么样？九，听说你在学中国功夫。对，三个星期了。你看我练得怎么样？十，对不起，这里不让停车。好的，好的，我们马上开走。十，对不起，这里不让停车。好的，好的，我们马上开走。第二部分，一共十个题。每题听两次，例如 A. 他正在洗澡 B. 吃饭前要洗手 C. 等一下，我刷牙呢 A. 他正在洗澡 B. 吃饭前要洗手C. 等一下，我刷牙呢。现在开始第十一题。十一 A. 明天是我的生日。B. 别着急，我会找到你的。C. 他去学校的时候迷路了。A. 明天是我的生日。B. 别着急，我会找到你的。C. 他去学校的时候迷路了。十二 ，A， 这个沙发非常舒服。B， 他在认真地写作业呢。C， 我买的这个电脑很便宜。A， 这个沙发非常舒服。B。他在认真地写作业呢。C， 我买的这个电脑很便宜。十三 ，A， 你好，还有牛奶吗 ？B， 我现在上初中二年级。C， 桌子上躺着一只可爱的小猫。A， 你好，还有牛奶吗 ？B， 我现在上初中二年级。C， 桌子上躺着一只可爱的小猫。十四 ，A， 这双鞋有点旧。B， 放寒假了，他特别高兴。C， 他今天穿了一条漂亮的裙子。A， 这双鞋有点旧。B， 放寒假了。他特别高兴。C， 他今天穿了一条漂亮的裙子。十五 ，A，
他们两个人的头发都很短。B， 你把空调关了吧，太冷了。C， 他们俩一边散步一边聊天。A， 他们两个人的头发都很短。B， 你把空调关了吧，太冷了。C， 他们俩一边散步一边聊天。十六。A， 他们正在复习。B， 你想知道吗？好吧，那我告诉你。C， 喂，你上飞机了？到北京后给我打个电话。A， 他们正在复习。B， 你想知道吗？好吧，那我告诉你。C， 喂，你上飞机了？到北京后给我打个电话。十七。A， 妈妈，我的牙疼。B，把衣服挂这儿吧。 C， 外面刮风了，很凉快。 A， 妈妈，我的牙疼。 B， 把衣服挂这儿吧。 C， 外面刮风了，很凉快。十八。 A， 今天中午我们吃面条。 B， 老师，我错了，您别生气了。 C， 不客气，再见，我们周末见。 A， 今天中午我们吃面条。 B， 老师，我错了，您别生气了。 C， 不客气，再见，我们周末见。十九。 A， 请问，男洗手间在哪里？ B， 我们去草地上坐一会儿吧。C， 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很健康。A， 请问男洗手间在哪里？ B， 我们去草地上坐一会儿吧。C， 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很健康。二十。 A， 附近有没有大的超市？ B， 他很勇敢，是我的好朋友。 C， 很好，房间被打扫得很干净。 A， 附近有没有大的超市？ B， 他很勇敢，是我的好朋友。 C， 很好，房间被打扫得很干净。第三部分，一共十个题，每题听两次。例如，你怎么还没回家？我等妈妈开车来接我。她怎么回家？你怎么还没回家？
我等妈妈开车来接我。她怎么回家？现在开始第21题。21。阿姨，你去过上海吗？没有，但是我打算今年夏天去上海旅游。女的有什么打算？21。阿姨，你去过上海吗？没有。但是我打算今年夏天去上海旅游。女的有什么打算？22。你哥哥是警察吗？不，他在医院工作。他哥哥最可能是做什么的？22。你哥哥是警察吗？不，他在医院工作。他哥哥最可能是做什么的？23。我们晚上别吃米饭了，吃饺子吧。好，儿子早上也说想吃羊肉饺子。现在最可能是什么时候？23。我们晚上别吃米饭了，吃饺子吧。好，儿子早上也说想吃羊肉饺子。现在最可能是什么时候？24。雨伞怎么卖？19。您要什么颜色的？红的。他们最可能在哪儿？24。雨伞怎么卖？19。您要什么颜色的？红的。他们最可能在哪儿？25。体育馆离这儿很远。没关系，骑车也就20分钟。女的打算怎么去？25。体育馆离这儿很远。没关系，骑车也就20分钟。女的打算怎么去？26。你住的那个楼一共多少层？一共6层，我就住在6层。男的住在几层？26。你住的那个楼一共多少层？一共6层，我就住在6层。男的住在几层？27。这是我去年的照片，我现在有变化吗？你现在更年轻了。他们在看什么？27。这是我去年的照片，我现在有变化吗？你现在更年轻了。他们在看什么？28。
小亮，天黑了，你怎么还玩篮球？快回家吧。我忘带钥匙了，我在等我妈回来。小亮在等谁？28。小亮，天黑了，你怎么还玩篮球？快回家吧。我忘带钥匙了，我在等我妈回来。小亮在等谁？29。这条裤子太长了，换一条吧。不长，女儿的腿长，这条很合适。女的觉得这条裤子怎么样？29。这条裤子太长了，换一条吧。不长，女儿的腿长，这条很合适。女的觉得这条裤子怎么样？30。想吃冰激凌吗？不敢吃了，肚子不舒服。我想喝杯热茶。男的为什么不吃冰激凌？30。想吃冰激凌吗？不敢吃了，肚子不舒服。我想喝杯热茶。男的为什么不吃冰激凌？第四部分，一共十个题，每题听两次。例如，一年前我开始学习汉语，现在我已经可以用汉语和朋友聊天了。一年前，我开始学习汉语，现在我已经可以用汉语和朋友聊天了。学校附近有一个超市，去那儿买东西很方便。我的书包和自行车都是从那儿买的。学校附近有一个超市，去那儿买东西很方便。我的书包和自行车都是从那儿买的。现在开始第31题。31。那个护士坚持锻炼了3个多月，每天打排球，现在瘦了很多。那个护士坚持锻炼了3个多月，每天打排球，现在瘦了很多。32。大象的个子很高，有长长的鼻子，大大的耳朵和圆圆的肚子。大象的个子很高，有长长的鼻子，大大的耳朵和圆圆的肚子。
33。冬天来了，很多鸟都飞到南方去了，因为南方比北方暖和。冬天来了，很多鸟都飞到南方去了，因为南方比北方暖和。34。这个面包店很有名，它的面包不但好吃，而且很便宜，所以每次来买都要排很长的队。这个面包店很有名，它的面包不但好吃，而且很便宜，所以每次来买都要排很长的队。35。我对校园很熟悉，在校园里开车，我不用看地图，更不会迷路。我对校园很熟悉，在校园里开车，我不用看地图，更不会迷路。36。我想学骑马，但是无论我怎么说，妈妈就是不同意，她非常担心，觉得太危险。我想学骑马，但是无论我怎么说，妈妈就是不同意，她非常担心，觉得太危险。37。暑假里，我天天去打乒乓球。老朋友，欢迎你也来玩。暑假里，我天天去打乒乓球。老朋友，欢迎你也来玩。38。你爸爸感冒了，刚吃了药，在床上休息呢。你去把窗户关一下。你爸爸感冒了，刚吃了药，在床上休息呢。你去把窗户关一下。39。下雪的时候，很多人选择坐地铁去上班，因为地铁既方便又准时。下雪的时候，很多人选择坐地铁去上班，因为地铁既方便又准时。40。他有读书的好习惯，虽然很忙，但只要有时间就读书。他经常讲，读书
能教给你很多知识。他有读书的好习惯，虽然很忙，但只要有时间就读书。他经常讲，读书能教给你很多知识。听力考试现在结束。